物流从来都不简单，执货执得啱，点解上车都会坐？明明张单都喺嘅货车度，点解又揾唔到？系咪派错车？定系派唔晒啲单？司机翻唔齐，究竟送货定唔送货好？就算执啱晒，最后都系唔收货喎。要解决呢个问题，做到快而准，有冇考虑过将成个流程电子化？执货、送货、上货、包装到 pack 货，都用电子工具去帮你管理，做到物流无缝接轨，有效利用资源，做到快而准。只要流程电子化做得好，我哋就可以随时随地知道晒啲使用率、送货情况，甚至乎个 app 仲可以帮你提醒下司机有啲咩架餐要带，好似笼车、胶箱，甚至乎帮你计埋粮出粮都仲得。做到物流无缝接轨，我哋仲可以多角度咁去分析，随时可以睇到订单、货仓、司机执货每个环节一清二楚。加上大趋势讲紧 ESG， 环保之余，我哋可以用少啲纸，仲方便同事落单。就好似餐厅落单咁，揿几个掣佢就可以完成物流嘅安排。系统仲可以有颜色显示，睇下有冇错漏，边啲做先，边啲做后，方便几多。所以记住，如果你公司有执货、pack 货、上车嘅情况，你又想做得更加好，电子化嘅方法就会帮你做到无缝接轨啦。最后，如果你都想知道下究竟你而家个物流状态如何 ，scan 下个 QR code， 我哋就好快可以俾个答案你，或者随时揾我哋倾下偈。